我不想上班。洗个脸，拉了一身，出门，也不知道是昨天睡得早还是病要好，今天牛劲儿异常的多呀！我上早八，有我孤零零一人。退场了，赶紧干饭，我饿死我了。开操！No 了，还得吃个药。走，牛马开工！这我这小班排的多好，有没有腿疼的？都疼啊！啊，不会没有疼的，一问都疼。早点跑，你好，早点上厕所。2、1，行，赶紧上厕所去，快！抓紧回班啊！抓紧回班！不知道是吃这药上劲儿了还是咋的，这么迷糊呀？中午干饭，今天这食堂敢吃斋了，给你们瞅一眼啊！青菜啊，这个还有点肉，这算个虾。开操！我米饭都没吃下去，no 了，浪费了。我已经好多天没有中午的时候赶时间了，不知道是被那个药拿的还是怎么着。兄弟们，我先睡一觉啊，然后下午起来再跟你们说。这一觉睡完，我是生龙活虎上班。走，你们那块站着的干嘛呢？你们几个跑步。终于下课了，干球，开干，元气耗尽，又来了个篮球训练，整不动了，兄弟，下班了，不录了，哎。